史上最大诈骗案，涉及金额高达40000亿韩元，受骗民众多达40000多人。本片便是根据真实事件改编而来。故事发生在韩国本土，一家名叫一网络的金融公司，以高额利息吸引大量民众投资，在极短时间聚集了众多会员。眼前这个彬彬有礼的男子正是公司的会长，他经常开各种演讲会用以诱惑客户。在舞台上，他宣称在座的所有会员都是一家人，他们的努力付出会带动全国经济。曾经有人说他是骗子人渣，但他坚信只要有会员家人的陪伴，他的内心将会充满力量，毫无保留地相信家人正是他的宗旨。公司不是他自己的，而是属于大家的，他会和家人们一起创造美好的未来。他言辞激昂，泪流满面，令在座的所有人感动不已。可当他转身离开会场，立马丢掉了红花，一改笑容变成扑克脸。刚才的一切只不过都是演戏，目的就是忽悠客户，给自己营造良好的形象。一网络在表面上说是通过投资拿客户的钱去赚钱，然后给客户高额利息，其实公司没有任何金融产业，他们吸引民众投资，聚集大量金钱，再告诉客户如果介绍新人入会有奖励，介绍的人越多得到的钱也就会越多。从客户收到钱后，公司再将客户的钱给他们利息，让他们深信公司是安全可靠的，根本不会知道那是自己的钱而已。一网络正是通过人的贪婪之心，将公司逐步扩大，拥有大量钞票。公司主要由三名原始成员掌握，第一便是领头会长，第二是负责公司事务的金妈，第三是建立网络系统的朴将军。他们三个人分工明确，做事相当谨慎，用赚来的钱收买了很多高官，也正是在高层的庇护下，他们才能安然无恙。公司重要的账本和高层交易的数据全部都由会长一手掌握。最近公司有了更大的目标，为了让更多人相信他们是赚钱的公司，他们决定收购一家实体银行。有了银行的信誉，他们就能更好的忽悠，但收购银行在法律上是不可行的。他也没有打算真正收购，而是故意抛出幌子得到媒体的渲染。为此他找到负责的金融局局长，只需要他在媒体面前说一句话，收购银行计划他们正在尽力推行，只要说了这句话，大家都会盲目相信收购是真的。如会长所料，计划很是成功，爆料的当天便有大量新会员注册，公司的市值也在疯狂增长。公司钱越多，也就意味着被骗的人变多。一网络的行为引起经济犯罪科金队长的注意，他们已经在事前有了基本资料，要想捉到会长的犯罪证据很难。经过挑选，他们认为最佳突破口是三把手朴将军，一网络的系统是由他创立的，内部很多资料他很可能搞到手。金队长带人将他秘密抓了起来，被抓时朴将军向金妈发消息启动演习，该行动是为了危险时期，在一个小时之后将公司所有资料销毁，不给警方留下任何证据。这一点金队长是知道的，他警告朴将军和警方合作，成功抓捕会长后他能无罪赦免，如果不合作，现在的证据足以让他在狱中过完后半生。深思熟虑后他选择合作，具体怎么操作金队长会在之后联系他。达成协议后，朴将军马上向金妈报告，解除了危险信号，公司也停止销毁档案。在离开警局时故意撞了警队的车以表示不满，他谎称自己是遭遇车祸过度惊慌而已，但这些话金妈并不相信。他向交通局打电话查询，验证朴将军的话是真是假，对方回复朴将军的车确实发生刮蹭，这才消除会长和金妈的疑虑。朴将军知道公司即将倒闭，最好在这之前捞钱走人。一网络的终端服务器藏在偏僻的山林里面，负责看管的是朴将军的好友眼镜仔，他和朴将军一样都是黑客高手。晚上朴将军躲过金队长的眼线，驾车偷偷找到眼镜仔，他有一个大胆的计划。据他所知，会长的私人账号有5000万，他们两个可以等机会把会长的电脑黑掉，盗取他的钱然后跑路。眼镜仔比较胆小，他想要退出，可现在这种状况不是被警方抓就是被会长抛弃，或许赌一把还能赢点东西。在朴将军的一再劝说下，他同意了计划，他自认为天衣无缝，却都在金队长计划内。金队长利用他找到一网络的服务器所在位置，现在只剩下秘密账簿，他警告朴将军老实交代，否则立马让他蹲监狱。朴将军坦言账簿的事他根本不知道，那是会长最大的秘密，只有会长知道。金队长已经打算好如何诱惑会长，给了他带有监控的钢笔，追上会长乘坐他的车。此时会长接到电话，得知金融局长被抓的消息，为了安全他会马上返回到自己的别墅，正好带着朴将军进入暗室当中，顺其自然让他见到了账簿。密室藏了大量现金、护照、电话，
和最为重要的秘密账簿。金融局长被抓，会长必须把他救出来，以防止口风不严说出什么证据。他给更高层打电话求助，对方让他不用担心，都是自己人。过不了多久，局长就会放出来。果然第二天局长便没有了事情。不过此时的会长已经得到消息，知道朴将军已经叛变，为了防止意外，他打电话找来杀手，首先解决掉金融局局长。当朴将军看到局长被杀的新闻，他明白这是什么意思，慌张地找到会长，坦言自己就是警方的眼线，是被逼无奈才这么做的，希望能够得到会长的原谅。会长本打算第二个解决他，看他主动承认错误的态度，放他一条小命。朴将军提议他可以利用假的账户糊弄警方，给会长争取逃脱的时间，以此来表明忠心。会长答应他的请求，看着他把账簿掉了包，即便如此，会长还是被忽悠了。朴将军假投降换来接触到账簿的机会，掉包期间他拿走的是真账簿。朴将军得手后驾车疯狂的逃窜，兴奋的和眼镜仔打电话报告，魔高一尺道高一丈，会长的杀手早就埋伏在他的车里，将朴将军麻醉之后重新夺回了账簿。尽管金队长拼死拦截也无济于事，会长收拾好行李，让公司销毁了数据硬盘，同时杀手将眼镜仔的服务器炸毁，消除后患后，会长逃之夭夭。这场对战，金队长牺牲几名警员，会长带着钱逃往其他地方。由于没有掌握证据，警方没有任何办法，以网络倒闭，大量民众的钱要不回来，有些是他们一辈子的积蓄。他们聚集游行，讨要说法，过着悲惨的生活。事情过去一年后，金队长被调往其他部门，朴将军也因为各种讨债，过着水深火热的日子。新闻报道，会长和金妈在国外被杀，尸体遭到焚烧，无法辨认，这只不过是掩人耳目。金队长始终相信会长还活着，他被降职期间依旧在秘密调查。最近他有了重大发现，一名叫做黄律师的人曾经和会长有着密切联系，或许可以从他找到突破口。金队长再次找到朴将军，希望能够再信任他一次，共同抓捕会长。如果不是金队长，朴将军也不会落得此下场。他恨金队长，但是更恨会长，为会长拼搏这么多年，说抛弃就被抛弃，他一定要把这个仇给报掉，重新加入金队长的复仇团队。此时的会长来到了东南亚，改头换面成为一名地产大佬。这次他忽悠当地的议员，规划一个美丽和谐的现代化社区，能够让孩子们喝到健康的水，受到良好的教育，拥有美好的未来。建设计划深受议员的喜爱，一拍即合，打算合作，前提是会长要在一个月内先拿出来30亿美元，之后议员才会支付另外30亿启动计划。会长从韩国出逃时只带走10亿美元，其他的钱全部藏在韩国的某个地方，这笔钱想要出现在会长的账户上，必须证明是有来路的，否则将会被当作黑钱抓捕。他现在急需钱来套路议员的30亿，所以不得不再次联系韩国境内黄律师，想要这么大一笔钱洗白，必须求助高手，有着地下钱庄女王称号的先生，此人是韩国最大洗钱大佬。黄律师三番五次要见人家，但都遭到拒绝。会长警告黄律师人物重要，时间紧迫，他必须尽快找到新的人选。他们之间的通话正好被金队长给监听到，既然你有需求，我就满足你。他让女手下打扮性感妖娆点，故意接近黄律师色诱他。果不其然，黄律师准确的上当，两个人又是约会又是谈笑风生，很快便混成了熟人。等他们第二次约会时，女孩向他郑重介绍了金队长假扮的洗钱专家，再通过朴将军的黑客手段将网络上的专家头像换成金队长的。得知他是专家，黄律师立马单独会面，告诉他一个月要洗20亿的任务。金队长向他简单介绍流程后接下这个重大任务。金队长计划想要通过这笔钱博得会长的信任，他向会长坦言，既然做的是骗局，何不做得更大一点。他规划了新的诈骗方案，挖运河，投资更大，忽悠力度更强。此计划需要60亿美元的启动资金，作为策划人，金队长也会加入，他拿出30亿，会长拿出30亿，共同存入同一个账号中。会长听完很是开心，爽快地答应。金队长想要通过这30亿骗过来会长的30亿，那是数万普通民众的血汗钱，抓不抓住会长无所谓，钱必须找回来。但是这30亿政府不会提供给他，无奈他找到地下钱庄女王，女王表示钱可以借。他早就看不惯会长的行为，破坏了黑道的规矩，应该受到惩罚。他很慷慨，将银行账户和密码告诉了金队长。在金队长动身前往东南亚时，金妈打电话联系到朴将军，他最近预感到会长对他不信任，害怕结局遭到抛弃。为了防止发生这种结果，他打算先发制人，和朴将军联系合作扳倒会长。
两人一拍即合，达成共识，局中局，套中套，各自怀着小心思。很快金队长便来到东南亚找到会长，和预想不一样的是，他是直接被绑走，手机被扔掉，和同事失去联系。金队长见到会长，谎称不认识他，说是他们第一次见面，而且交易就是交易，没必要知道会长是谁。会长打电话告诉黄律师他的钱藏在了哪里，而他们的通话也被警方监听，警方派人找到这笔钱，并秘密将黄律师给抓捕。此时的会长并不知情，还在和金队长交易当中。金妈也在此时带着朴将军出现，不过刚下车便被会长手下射杀，紧接着金队长也遭到殴打。金妈的计划和金队长的真实身份会长很早就知道，看似他上当受骗，其实都是金队长中计。他逼迫金队长向他的账户转钱，看着自己户头出现的60亿，会长非常开心，他要感谢金队长帮他把钱洗白。在他看来，诈骗小钱是老钱，诈骗超过10亿就是金融大盗，而他便是骗子界的传奇。看着落寞的金队长，会长潇洒地离开，可刚刚要走，他就发现了不对，电脑突然出现神秘代码，银行账户的钱被莫名转走。这一切都是金队长和朴将军的计策，他们故意向会长泄露自己的底细，争取到5分钟的时间，这期间刚好够破解会长的电脑，只要他输入密码查看账户，密码也将遭到泄露。朴将军的好友眼镜仔将会长的钱全部转走，这场巨大的计中计中，只有会长是羔羊。当地警方也在此刻赶来救援，和会长的手下展开火并，一场大战下来，会长伤亡惨重，最终他被堵在一座桥上，他一边拨打电话一边警告金队长，把他抓回去会天翻地覆，这个后果他能够担得起吗？话还没有说完，电话另一边提示拒绝接听，曾经保护他的人自身都难保，关键时刻将他给抛弃。随着会长的落网，越来越多的高层被曝贪污，金队长将账部的人挨个调查抓捕，追回的钱也挨个返回给受害民众，他们情绪激动，拥抱在一起，而金队长也成为民众心中的英雄。电影也到此告一段落，本片根据真实事件改编电影《金融决战》，故事最后是正义取得胜利，罪犯得到应有的惩罚，而这只不过是梦想中的美好结局。真实状况是，会长被曝在国外死亡，尸体遭到了焚烧，无法辨认，至于真假很难调查，那些被骗走的钱最终也不了了之，受害者依旧没有得到回复。套中套，计中计，谁又是谁陷阱中的羔羊，谁又是谁眼中的大灰狼。好了，本期就是这样，喜欢点订阅关注，持续更新，不见不散。